一晃眼，秋天已经来到了，各种秋季大品也陆续上架了。小香米，你们有没有愁着这个秋季要穿什么才时髦流行呀？别担心，小美妞今天介绍金秋地火的搭配 CP， 西装外套加仙女裙。西装的帅气与仙女裙的柔和相互碰撞，竟然没有想象中的不和谐，而是意料之外的惊艳哟。妮妮拍摄杂志封面，一袭白色仙女长裙搭配灰色格纹西装，仙气又高级感爆棚。而大表姐在 Moschino 2018秋冬大秀上，一身深 V 小西装搭配印花裙亮相现场，黑色西装搭配同色系仙女裙酷帅之余，又不失女人味。刘诗诗用经典格纹西装搭配她差设计的棕色mini短裙，帅气中带着活力。而杜鹃穿起西装加裙子也别有风味，大面积的印花和亮片元素让造型多了趣味感，反正还是美美美。春夏一件西装搭配碎花连衣裙，纯色西装弱化了肩部的轮廓，同时巧妙的遮住了胯部，非常适合溜肩窄肩以及胯宽的女生。戚薇则用焦糖色西装搭配白色开叉围裹裙，真的是女人味十足。裙子的搭配让西装颠覆了传统严肃的形象，变成人人都可以穿的秋冬百搭时髦单品。下面就来介绍一波西装加裙子的搭配攻略。百褶裙几乎不挑身材，视觉上还有收腿的效果，可以和西装来一场撞色游戏，像天空蓝与中性棕的色彩互补，不失温和悠闲气质。即使是同色系的稍稍搭配，也可以用鲜艳的丝巾或包包做点睛之笔，简约而不简单。选择面料比较特殊的款式也很不错，像皮革质的西服外套就是今年的热门款，整个浅色的搭配看起来真的很温柔呀。而反之，在复古深棕西装的衬托下，柠檬黄百褶裙会让人眼前一亮，走在街上真的非常吸睛。如果你懒得纠结搭配的裙装，可以直接入手一套西装套裙，西装与裙子的成套统一，显得更加简洁大气，一套通勤 look 就这样 OK 啦。妮妮这身粉色条纹西装搭配 A 字套裙，完全颠覆了印象中西装严肃形象，简洁少女的配色看起来真的非常舒服，率性自然，还很显气质。想显腿长的妹子可以选择搭配超短的套裙，再搭配一双街头裸靴变身盖，练帅气的职场丽人。C-Line 2018 SS Christian Dior 2018 Fall 西装加仙女裙可以说是很大热的搭配， CP 也是今年秋冬最流行的搭配。这一个大秀场上也有出彩的演绎，飘飘的仙女裙和自带空气西装相互中和，美得更加有多样性，关键还很温柔，束腰选腿长，挽袖又帅气，配上尖头鞋气场满满，即使穿去通勤也不突兀。觉得纯色的仙女裙不够味，那就再来点小碎花或者波点元素，硬挺的西装和飘扬的裙摆相辅相成，真的是什么度满满啊。缎面裙的材质轻盈柔滑，视觉上给人柔焦的效果，西装坚挺面料与缎面裙柔和面料下互碰撞，既展现了女人的温柔似水，又展现了女性独立坚强的特质。觉得普通纯色的缎面裙太过简单，可以尝试条纹款，或者在裙摆有设计的款式，像开叉款，真的是莫名撩人，走起路来若隐若现的腿部线条超性感，想试试这种风格的妹子千万别错过了。复古的印花裙与摩登的西装外套真的可以擦出不一样的火花，印花的丰富多彩和西装的简洁大气节合得刚刚好，只要配色合理，西装搭印花裙怎么都不会出错。担心 hold 不住印花裙的妹子，不妨搭配上一件西装，沉稳的西装能压住印花的甜蜜感，再也不用担心驾驭不了印花裙了。西装搭配牛仔短裙作为日常基础混搭，谁都可以轻松驾驭街头风的牛仔裙，中和了西装的正式感，让你的混搭 look 时髦又不是女人被 oversized 的西装，混搭牛仔裙则更显得随性慵懒有腔调。这么日常一驾驭的款式，你确定不来一套吗？怎样穿显高又显瘦？一、腰线记得突出，可用腰带或选择束腰款式。二、带有纹路的西装内搭一定要素色，以免给人视觉压力。三、细节显低格，可以搭配丝巾、胸针，更加精致。新图片素材来源于8mode 陈列共和。如有侵权请联系删除，仅向美妞 tips 仅看完你都学起来
了吗？穿上它，你就是这条街最靓的妹哟，哈哈。